咳嗽是目前来说最流行的、最常见的日常疾病之一，无论是常年久咳还是感冒引起的咳嗽，都影响住我们的日常工作和生活。那么就会有人问，治疗咳嗽的最快方法是什么呢？西药、中药吃了一堆，也不见好转，反而还把胃伤害了，旧病没除去，新病又找上门，可谓雪上加霜。此方是偶然的机遇学到的，此方已经治愈了很多患者。先不说此方的作用如何，单其材料的常见性就让人觉得吃惊，因为不会有人想到这个简单的食材竟然有如此强大的功效。有一天，去拜访一位退隐的老中医，当时其正当义诊，患者为一个老年人和一个小姑娘，关系应该是奶奶和孙女，两个人都是咳嗽，应该是感冒引起的，说吃了很多药，没见效果，想请老中医给开个方子。老中医说不用吃什么药，去市场买2根香蕉切成小块，然后放入1块冰糖，冰糖要用捣蒜的棍子敲碎，和香蕉1块放入碗中，放入半碗水，然后蒸，大约10分钟即可，放温了吃就行了。一定要在睡觉前吃，其他时间不要吃，连汤也一块喝，不要煮太长时间，煮过了就没有效果了。第二天早上，正在和老中医吃饭，奶奶和孙女就来拜访了，高兴地说咳嗽明显好多了，没想到会如此快速的见效。老中医说，方子很多人都知道，为什么有的人吃了不管用，而有的人吃了管用呢？原因就在于细节，很多人对细节把握不好，比如蒸的时间长了，水放多了，吃的时间不对等等，细节决定住一个方子的疗效，很多方子都是这样。有很多很老的中医到现在还是不知道方子的细节，自己都不知道，开的方子病人吃了能管用吗？翻翻古书，很多流传的方子都是如此，很多古代的秘法方子对器皿等都有很严格的要求，一旦错一步，方子的效果可能就会瞬间全无。大家以后再去让中医诊病时，一定要问清楚药该怎么吃、怎么煮、放多少水、煮多长时间等等。如果中医只是来了一句随便都可以，那么他的方子大家就要好好考虑了。此方子对任何咳嗽都有很好的疗效，而且对胃气上逆不能卧床等情况都有很好的治疗效果。有这方面困扰的朋友可以试一下这个方子。儿子每次晚上睡觉咳嗽都是在2点左右不停的咳，是那种一咳很轻就有一点痰，但是不停的咳。刚开始是我拍儿子的背，不管用，咳得儿子难受的哭，没办法睡觉。后来我想起来马老师的蒸大蒜水，我用的是煮快一些，大概5.6个蒜瓣，用刀拍烂，加几块冰糖，1碗水，煮到水发白，小半碗就可以了。立竿见影，喝了马上不咳嗽了。这个方法我每次都管用。煮大蒜水要现煮现喝，对我儿子是非常有用的。老公刚开始不信，每次的效果让他心服口服。天气凉了，我对儿子幼儿园的老师说发水果不让儿子吃，我会每天晚上到家把梨、银耳、苹果煮住让他吃，香蕉等大寒的水果不吃，杜绝寒凉，儿子就会少生病。厌氧咳嗽，其验方：大蒜。时下感冒咳嗽的病人很多，往往是咳嗽缠绵难愈，其特点是一痒则咳嗽。厌氧咳嗽是临床常见症状，在感冒前期或后期往往咽痛不明显，而厌痒明显，一痒即咳。在中医看来，这是风邪未除的表现。中医所谓温邪上受，首先犯肺温邪就是南方常说的风热感冒，但是南方之人体质多虚，
往往热不明显，咽痛不太厉害，加风寒的较多，就是感冒往往是受寒、吹风后所致。咽痛之时，多伴有厌痒的症候。大蒜色白入肺，性味辛温，最善除肺经之风邪，故治疗伴厌痒的咳嗽往往有奇效。其用法如下，皆有所验，选一即可。方法一，最简单的就是买剥一粒大蒜，含在口中，时轻咬一下，蒜味一出，慢慢咽下，一粒含1小时，厌痒立减，咳嗽可愈。方法二，取大蒜10几瓣，捣成泥状放入杯中，加冰糖适量，用开水冲泡，温服当茶饮，每日1次，咳嗽严重者每日2次。此方具有快速止咳化痰的特效。方法三，蒸大蒜水，小孩可喘时用大蒜2至3瓣，大人用7至8瓣，拍碎，放入碗中，要在碗上加盖，再放入锅里去蒸，大火烧开，改小火15分钟，严重时可1日3次，可以不吃大蒜，只喝水。第二天在蒸蒜水时就要加冰糖了，小儿放1粒，大人放2粒。大蒜性温，入脾、胃、肺经，民间多用大蒜治疗咳嗽、气管炎、哮喘、肺结核。方法四，大蒜加冰糖煮水喝。孩子感冒咳嗽，效果比打针吃药灵多了。方法用30克大蒜、10克冰糖加200毫升水，先用大火将水煮开，再用小火慢炖几分钟，最后熬成1小碗的量让孩子喝下去。孩子咳嗽厉害时，早、中、晚1天共喝3次，第2天就见效，3天后就好了。方法五，煮生姜大蒜红糖水，如果咳喘严重，白色稀痰较多，说明受寒较重，在吃上面食疗方的同时，再加上生姜、大蒜、红糖煮的水一起吃。小儿可用生姜3片，大蒜3瓣，红糖半勺；成人用生姜7至8片，大蒜7至8瓣，红糖1勺，放入锅中加水，中火烧10分钟即可。严重时可1日3次。方法六，取3、4头大蒜，去皮后，把蒜瓣切成一个个薄片。晚上睡前将切片的蒜瓣排住，放在火炉的4周边沿上烤。第2天一早，蒜片就基本烤前，烤黄了，但注意不要烤成焦黑的。然后把烤前的蒜片用擀面上给擀碎成末，越碎越好。挖上1汤匙蒜末倒入茶杯中，再适当加上1点红糖，倒入开水，搅拌均匀，喝下。1天喝1两茶杯，连喝了2、3天，咳嗽就好了。方法七，将大蒜瓣捣成糊状，装入一个空药瓶内，把瓶口对准鼻口，尽量吸嗅大蒜辛辣的味道。可是病情每天嗅闻4至5次。蒜的辛辣味变淡后，可换新的蒜泥，使用的瓶不可太大，以对准2鼻孔大小为宜。另外，也可将数枚大蒜去外皮洗净，放入盛好蜂蜜的大瓶中，盖好盖后浸泡1周左右，取出食用。方法八，蒜敷脚心治咳嗽。大蒜敷脚心对付上火、咳嗽的方法：每晚睡觉前，洗前净脚后，把大蒜切成薄片敷在脚心涌泉穴位上，位置在脚跟向上1/3脚掌处，然后取医用胶布贴牢。因大蒜对皮肤有刺激，贴的时间不宜过长，所以最好早晨起床时就将其去掉。这种方法对咳嗽、流鼻血及便秘都有一定疗效，连续敷7天到10天，效果会更好。可能有少数人脚心敷蒜处会起水泡，建议此时暂停敷贴，待水泡破后皮肤复原再敷贴，这样一般就不会再起。